各位前贤晚安，后学美纯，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尘沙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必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枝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长坦坦，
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惹，曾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僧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虚生天福。犹如仰见摄虚空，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坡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亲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逐空并亦然，还如泌尿而投火。摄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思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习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簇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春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还行哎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敕曹溪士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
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，无杂树，玉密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皆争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难辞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100亿。法中王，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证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峥嵘慢净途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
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江美纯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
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祈求息，战争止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祈顺，求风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。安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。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圣慈纳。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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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谢谢美纯讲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大众一起诵经回向不辞，谢谢，谢谢，晚安。拜拜。感恩哦，感恩张老师慈悲。晚安。很优秀，前贤晚安，感恩感恩。再见，明天见。组长晚安，连任晚安。很优秀，前贤晚安。坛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前贤晚安啊。感恩啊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。洪坛主晚安啊，各位坛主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感恩感恩。